相传楚国有公主，有倾国之色，怀爱民之心，可通灵于天地，为民祈雨，深得民心。公主与楚将相恋，远愁凤侣，天地可见。然将军不幸沐于一役也，公主悲痛欲绝，遂携一稀世宝物永眠墓中。他奶奶的，你们这帮王八蛋敢在我的地盘闹事儿，坏了我的雅兴，老子今晚还约了饭局呢。我还以为是哪路的神仙住在这破道观，来我们的地方招呼都不打，还有没有规矩？哎呦，搞得这里乌烟瘴气的，你要是故意捣乱，就坏了这儿的环境，环境不好了，生意就不好做，这生意不好做呀，我可是叫赔钱的，我的钱赔多少条命可都换不来的呀。拿几条破枪就敢在我的地盘撒野，他奶奶敢惹我，就算你是女的，老子今天也干了。我呢，这有两把枪，你是要开哪一把呢？笑话，这乱世讲什么规矩？更何况我是个女人，跟女人讲什么道理？把尸体都抬出去，做得漂亮点，放风声，三大帮主分赃不均，大打出手，血溅四方。怕只怕瞒得了一时，瞒不了过一时。那我们就要抓紧时间了。是，利索点，我们还要去应付那些乡野渔夫。
等了这么久，屋里应该没人了吧？果然都走了呀。出家人嘛，就该六根清净，这些身外之物就由小爷我来保管好了。大家放心啊，仙姑一定会帮我们的啊，大家放心好了。仙姑，求玉的事情就拜托了，你看什么时候可以方便开坛呢？这唐朝古刹正位于灵脉之上，仙姑需暂借此处闭关练气，时候到了，自然给你们开坛奏法，求来一场大雨。诚心等待，心诚则灵。仙姑显灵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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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先退下去。啊，好，大家先回去啊，先回去吧。好好好好好，八头门开了。这是通过去哪里的？不行，我要下去看看。阵仗处理得紧，我们再不做法求雨，怕是待不了了。刚刚那场戏还能帮我们缓几天，只要今天我们进去了，就算他想留，我也肯定得走。
我真的想不明白，原来我们的地盘好好的，要么是抢么是要杀哪个杀哪个，问么是来这个鬼地方是过做土豪子。对，你看穿这身衣服，我就浑身我就不得劲儿。还有，咱整天跟个耗子似的在这挖来挖去的，早知道咱就回去当土匪了。那明杀明抢，那才得劲儿嘛，是不是？我们那点地方早被军阀分完了，就你们这一杆枪两颗弹还不够他们一口吃的呢。这地面上的一亩二分地，我早没兴趣。这卷轴上讲的这个楚国大墓里不仅有无数的金银财宝，金银财宝还有这神秘至宝明月石。无数财宝，那还怕没枪没炮没人啊，是不是啊兄弟们？是啊。这我们踩过了地盖，道上的兄弟们晓得了会不会多嘴。为什么割我耳朵？没得事没得事，反正你也没得痛脚，来起兵。我耳朵谢谢啊。不用谢。大哥抓错人了。哪个派你来的？我就是迷路了。迷路？说。我真的就是来祈雨献香火的。祈雨献香火？你是爪子还是钩子？大哥别打了，只要别打我什么爪子钩子，让我当孙子都行。哎，八头看来这个家在这手真漂亮，不过可惜了，你现在不说以后可就真的没有机会再用了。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不该偷你东西，别杀我，我不敢了，我错了，别杀我，别杀我，别杀我。啊，这
知道哪位万岁千岁在上，小的都有冒犯。娘，接着睡。这些用不着的东西啊，我帮你带出去扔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竟是些不值钱的。不过总不能空手而归吧。鬼奶奶，鬼奶奶，我错了，鬼奶奶，都是我的错，别杀我，别杀我，我不敢了，我不敢再偷你东西了，我再也不敢了，别杀我，别过来。终于等到你了。哎，有温度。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来。将军。影子。什么将军不将军的，你谁啊？我是谁？我是谁呀？我不记得了。再炸！今天我就死定了，怎么办？你若想走，我带你走另一条路。哎呦我去，尽是些不值钱的，白跑了。哎，要不我们再回去一次，反正这些东西你也没用，对吧？将军，你想要的我都给你，谢谢将军刚才救我。有这个吗？你知道我是你的救命恩人就对了。哎，你是怎么进去的？我也不记得了。你怎么什么都不记得了？还有，为什么叫我将军？你就是将军，只有将军能把我唤醒。如果我是将军，那这就是将军府。将军收藏了好多我都不曾见过的宝物。那你慢慢看啊。这是何物？哎，亏你穿的跟个唱戏的一样，留声机你都不认得。有声音，是否有人在里边？啊，没人，那是录进去的声音，说了你也不明白。
将军，刚才放的这曲叫什么？那个莫负今宵。莫负今宵，意思就是时候不早了，早点睡。好的，将军，让我为你侍寝。什么意思啊？我先为你宽衣。什么怪声？妈，这是你养的吗？都是些没人要的可怜东西。为什么没人要？没有用就没人要，没有用就会被丢掉，像我一样。将军，天有其时，地有其才，人有其用。你说的很对，我真希望啊，生我的人也能这么想，那么我就不会随意被人丢掉。将军，我不会丢下你的。嗯。饿了呀？嗯。灵琴？什么灵琴？这叫苹果，吃吧。苹果，甜的，谢谢将军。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我不是将军，我叫大宝。谢谢大宝将军。你叫什么呀？我忘记了。那你还记得什么呀？我只记得唤醒我的人是我的意中人，他是一个盖世英雄。唉，没救了。关灯，我要睡了，累死老子了。你不是吧？你连灯都不会关啊？哎呀，把这西服换了吧，穿我的。那个，今天晚上你睡里面就行了，我睡这儿。手链，你还太嫩。嗯，请问上六门斗宝楼大掌柜张大先生，这次的任务是什么？公主醒了。啊，那事不宜迟，我们赶紧走啊。好，走。
你醒得这么早啊？我不用睡，大宝将军。你收拾的？不赖嘛。你说的对，没有什么人啊是没有用的。对呀，将军，我们都是有用的人。要我说你什么好呢？真是个懂事的好姑娘。走，带你去吃大餐。将军，这好热闹。这算命的。快来喝粥了。那卖珠宝的。饿了是吧？嗯。走，我带你吃早点。哎，小姐，来点什么？豆浆、油条、豆腐脑，什么都有啊。想吃什么？随便点。哎，大宝，哦，现在不做贼，改行当拐子了啊？你这狗嘴！3块钱，什么玩意儿？爷爷，我带我朋友来吃早点，快点儿！就凭你这小毛贼，还配有朋友？哪儿凉快哪儿待着去？你少狗眼看人爹。看看这是什么？哟，行哎，快给爷爷上早点。好嘞。饿了，来。哎，吃什么吃？不能吃！什么人给的你都吃啊？他是个贼，这么大的东西怎么能吃啊？干嘛你？这偷东西不成，偷我孩子是吧？安什么心呢？你就是个毛贼，自己脏也别脏我孩子！呸！走，你现在没东西吃吗？真是。将军，你真好。咋了？扔了吧。不会啊，多可惜啊！只是沾了些许沙子，拍拍就好了。扔了吧，没人要的东西。来，这边给你，拿好了。好吃。吃完带你去个地方，就这儿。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哎，这就是那天那个爪子和那个女的。先看看。嗯。五个大头。老板，出来开开眼。呦呦呦，我还以为是谁呢，一大早在这吆喝，原来是大宝呀。啊，那么多年了，我的规矩你也清楚，你的那些破铜烂罐我不收，哪天谁家丢了个盆子摔了个罐子上我这来找，一抓一个准，完了我还得领巡捕房上你家去，多不方便呀。瞎嚷嚷啥呀，生意还做不做？大宝，还真别说，你的生意我就不做了，请回吧。那这里面的宝贝可就和你没缘分了。看看，器型饱满，纹饰细腻，有龙有凤，这个好像是楚国帝王家的。哎，这是黄货。大宝，跑人家坟了，下楚国墓了，你管不着。你就说多少钱，费那么多话。哎，别碰。干嘛？这可是唐玄宗开元年间的三彩马，弄坏了你们八辈子都赔不起。眼看手别动。唐玄宗三彩马？嗯，
你看这腮，这屁股，这屌，跟你们说太多也没用，你都买不起。这个马真好看，好多颜色。不过，这个马是几个部分组成的吗？怎么每个部分的纹理还不一样呢？你说什么？什么意思？我说这个马是拼起来的。什么拼的？怎么拼的？你看，马腿和底座间有裂痕，马屁股和马尾也是粘起来的，而且马身、底座、马尾也都是不同的纹理。那你就是说我这个镇店之宝是假的？不是，你看。不要！我的唐玄宗开元年间三才马，你小子来找茬了是吧？老板，放轻松，老板。站着别动！你谁呀？谁呀？谁呀？你们抓错人了吧？大哥，抓错人了吧？哎，呦呦呦！四个合在一伙演一出苦肉计是吧？把我宝贝砸了就想溜，门儿都没有。阿子，哎，老板，报官。是的，老板。哎，当我这店是白开的吧？阿子，到。好家伙。是的，老板。一个也甭想走。干嘛？干嘛？阿伟爷，都是误会呀。生意不成，人意在，以后常来啊，不送。没人呢，再见。快跑！爷爷，我从小就被人捉，脱身的法子多着呢，就凭那俩小子捉我，我呸！从来都是我拿别人的东西，今日你拿了我的东西，我哪敢呢？你真没拿，你看。真没有，且慢。老头，没你事儿，赶紧滚。原来是白莲花，白小姐，失敬，失敬。你是谁？哼，斗包楼，赏楼门的人。就算是斗宝楼，也得讲个规矩，不是？人是我先找到的，总得有个先来后到吧。人本来就是我们的。哪儿来的你先找到？这地上爬出来个人，你就说是你的人，我可不同意。那么说，白小姐今天是不让我带他们走了？那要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。警官，那个搞坏我们东西的小毛贼就住这头，我们搜搜看。好，搜。今日不巧，来日方长。这里是斗宝楼分部，请跟我进去休息。小姐，多有冒犯，在下有宝物，过过眼。看此物有何怪异之处啊？
看其表面为上乘之地，并内含四种颜色的血块，深红、紫红、暗红、淡红，看似颜色鲜艳，实则掺杂混乱。这石头曾经断过，后来又修复了。嗯，啊，这是假的。哎呦，那就不值钱了。您再看看这个，这件也是拼贴而成的。你们看，红色的印是别处找来贴上去的。其作者落笔勾画，手不停地颤抖，眼睛怕不是对着旁边的原作进行描摹的。嗯，这也是假的。哎，老头，还有什么宝贝？快拿出来呀，让我也过过眼。公主，让您受惊了。你是公主？我也不知道，大宝将军。你是将军？公主，请您跟我回斗宝楼总部，斗宝楼的无界空间可保您平安。还无界空间呢，你怎么不去说书呢？哎，人是我带出来的，我就要对他负责，他去哪我去哪。你知道什么？我们世代身为祭司的守护者，你旁边这位可是楚国公主，也是楚国祭司，现在他出来了，就要进到无界空间里，只有在那里他才能不老不死。敏儿，闭嘴！你是不是脑子有问题啊？编一个故事就要把人带走，你怎么不说她是王母娘娘呢？是你将公主从墓室救出？对啊，正是将军把我救出来的。将军，刚才失礼了。你看，大宝将军，他们也说你是将军。是不是你的血带你进入墓室？啊！好像是。秦汉时期，有一种草叫银雪草，生于山峡之间，可变换形状。但是，他终身只认一人之血，烧成灰，做成砖，坚韧无比。公主的墓室，就是以这种灰石所铸。当年公主与将军用血养草，铸成阴阳血墓。本应是两人的合葬墓，但是将军战死，公主在此常年沉睡，世间本应该再无开墓的钥匙。你们这个故事编的是有鼻子有眼啊，还楚国这么久的事。是非常久。真的？那里面的东西是不是很值钱啊？哎，我们再回去一次，我开路。这个墓的价值远远不可以用钱来衡量，它关系到天下苍生。天下苍生和我有什么关系？天下苍生和他又有什么关系？你们这故事编得太离谱了。因为公主要守护一个秘密，她也是秘密的关键所在。行，就算你们说的都是真的，人是我带出来的，我得要负责吧。而且，是你们得罪那个什么莲花，这锅
我可不背。将军，白莲花呀，可能还会来找麻烦。这样，你们先留在这里。公主，万万不能出事。原来那个女人才是关键所在，让兄弟们准备准备，明天我要去拜访拜访她。好好，请问有什么赐教？这还不够明显吗？上次已经说过了，这里边的人是我先看到的，你平白无故拿走了我的东西，这就是坏了规矩。我管你什么窦宝楼还是官府，今天这人我是要定。都干什么呢？都干什么呢？啊，干嘛呢？这么多人造反啊？啊，哼，哎，张大先生，我来晚了，让您受惊了。有劳。岛上的事情你找官家来解决，这算哪门子的规矩啊？哎，你是什么道上的？你们是哪儿来的流寇啊？你算哪根葱哪根蒜？别太得寸进尺啊！官爷，这窦宝楼在我眼前拿走了东西，这算什么规矩啊？我今天就告诉你什么是这儿的规矩。嗯，我告诉你，从今天开始，窦宝楼受我的严格保护，让他们教教你们怎么做人。你，张大先生，今日不便，改日再登门拜访，定让你这窦宝楼热闹热闹。哼，赶紧滚蛋，我等着。张大先生，多谢。哎，张大先生，您就别客气了，大帅亲自吩咐我要我好好保护这窦宝楼，要是没什么事儿我就先走了。改日啊，您在大帅面前好好帮我美言几句。应当应当。你们几个留在这儿，其余的走。喂喂，为什么喂？我叫敏儿。问你啊，他叫什么？楚国唯米姓熊氏，那公主肯定姓熊哦。熊？你姓熊，那我就叫你小熊吧。好啊。你真的是公主啊？不知道。那我真的是将军啊？是啊，大宝将军。那你睡了这么长时间，你还记得墓里面有什么大宝贝吗？除了你以外，我什么都不记得了。唉，要是能重新回去一次就好了。爷爷，公主，将军，他们已走，不过外面呢还是很危险，
你们就不要出门了，有事呢就让敏儿去办。行，谢谢你啊大爷。啊，你啊好好照顾他们两位，我去趟总部很快就回来。爷爷，爷爷，大宝将军，你醒了。嗯，吃油条。你这两天想起什么没啊？没有啊。嗯，等我一下。有印象吗？我从墓里拿出来的。公主，将军已战死。我看到了，将军未死，是士兵我们先转世罢了。将军身为盖世英雄，死为后世鬼雄，无论何时都能救我们于水火。我的将军，总有一天会唤醒我于空灵。女人又来了，谁啊？跟我下去看看吧。你来这里想干什么？不要怕。我一个人来的，我只是过来谈点生意。我们和你有什么生意好谈的？小姐，我不是来找你的，我是来找他的。我？小姐姐，什么生意啊？这里人多口杂，能否借一步说话？行。等我一下。他们搞什么鬼啊？什么买卖？其实我知道你我是同一种人。是吗？这乱世当道，图个什么呢？不就是个钱吗？想要更多，今晚到馆找我。公主，你皮肤好好啊。真的？嗯。大宝将军，你要去哪儿？对啊，你去哪儿？我回去喂猫啊。你放心，公主在这儿呢，我一会儿就回来。嗯。哦，那你去啊，谁管你。
八头，我来早了。来了就好。你别洗了，不管用。我求财，别的非分之想，没有。你不要我，那你想要什么？八头，您是聪明人，就别绕弯子了吧。说吧，什么买卖？陪我再回一趟墓，你是那开墓的钥匙。怎么，知道我能开墓啊？炸弹不顶用啊。这都是你的。事成之后，再给你两箱黄鱼，干不干？两箱？八头，那墓里的其他宝贝？一人一半。多少？七三，你七我三。好，就我八你二。不过八头，敢问一句，墓里面的大宝贝是什么？肯定比你给我的这些要好很多吧。哎，同伴之间的信任可是非常重要的。明月石，如果获得那明月石，我就会有这世界上最强的力量，而且还可以让我永葆青春。还最强力量，还永葆青春，这些啊，我都不感兴趣。明月石归你，财宝归我。不过你要答应我，不能伤害公主。我怎么会伤害她？她可是我寻找明月石的关键。行，我好好考虑考虑，等我消息。谢了。小熊公主还没睡呢。我在等你，大宝将军。时候也不早了，要不早点休息吧。明天啊，我带你出去玩。玩？玩什么？给你买新衣服。将军，哪有新衣服啊？这儿啊，这是我们这儿最大的服装店。一会儿啊，我给你买洋装。什么是洋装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你穿洋装啊，一定很好看。走。看，就是这里了。这么多，每一件都好漂亮。这些我都可以试吗？公主她人呢？我也不知道他们什么时候走的，他们谈恋爱，我不好跟着他们。有什么不好跟的？这是咱们的本分。爷爷，我错了。还不知道白莲花下一步有什么打算呢？哎，跟我走。
小熊啊，今天开心吗？从我醒了到现在，因为大宝将军，所以我每一天都很开心。你呀，跟我想的一样，是一个无所不能的英雄。可我可能没你想的那么好。将军，你在我心里永远是最好的。我求雨了！走，我们也去看看。大家别着急，听我说啊，我们会想办法的。我也着急啊，大家安静安静啊。活路了，仙姑，我们相信您是有法力的，您赶快做法，让上天赐福吧。仙姑只有顶多。如果仙姑再不做法的话，我们只能上济南府请牛大仙了。你请退下。是那个坏女人。将军，我们还是走吧。别怕，队长在呢。哎，看一会儿。这可怎么办呀？快想想办法吧。办法。做法已毕，三天之内必降干旱。什么？我去看看。还要等三天啊？大家都等不及了。哎呀，没办法了，仙姑是这样说的，我也没办法了。不要急，大家放心。仙姑在求雨，各位放心好了啊！大家都放心。哎，大家快看，上面有人。公主怎么了？我不知道，
他突然就晕倒了。你怎么能带他出去呢？公主是不能出事的。我临摹了一份公主和将军流传下来的画像。看来你不是将军。是我打开的墓室门啊。历经千年，出现了一个血液极其相似的人，怕不是什么难事。公主这几天受你照顾了。等等，你们要带他去哪儿？带他去该去的地方。如果他继续留在这里，随时会有生命危险。为什么？将军。公主，您跟我走吧。您继续留在这儿，有生命危险。我不走。将军在哪儿，我就在哪儿。这一世我们不会再分开了。公主，没有了明月石，您随时都会衰老而死，只有无界空间。将军为了我不畏生死，为什么我不能永远陪着将军呢？大宝将军，我没事儿，我只是有些累罢了，我想休息一会儿。我带你去休息。小熊，你好些了吗？不太舒服。都是我不好，我不该带你出去的。没事，大宝将军，我很开心。我会好起来的，将军。要不你先睡会儿。不。是因为没有明月石，小熊才会生病的吗？该知道的我都已经知道了。明月石可以永葆青春，为什么我们不去把它取出来呢？明月石现世将会生灵涂炭。那你就只能把它关在无界空间吗？是。它在无界空间和坐牢有什么区别？和在梦里有什么区别？它要是不进无界空间，它会死。孤零零的一个人被你们锁了起来，还不如去死。我知道小熊想要自由自在的生活，而不是被你们锁起来去续命。你和白莲花有什么区别？你们只关心你们自己想要的。我跟你去。你决定了？明月石归你，财宝都归我，对吧？伙伴之间要互相信任，这不是你说的吗？不许伤害小熊公主一根汗毛。
我只求明月石，其他的都听你的。小熊，你好点了吗？我好了，大宝将军。吃个灵芹。这是苹果，将军。小熊啊，你记得明月石吗？那你相信我吧。我相信你啊，大宝将军。就算他们都不信我，你还是愿意信我吗？我愿意。现在张大先生要把你从我身边带走，你愿意吗？我只想跟将军在一起。可是张大先生能保你的性命。将军，我不想睡觉，是因为我不想闭上眼睛一片漆黑。我讨厌，也害怕这样的感觉。我再也不要回到那个阴暗的牢笼了。和将军在一起的这些日子啊，是我记忆中最快乐的时候。将军，你去哪儿，我都陪着你。好吗？好，那我带你回去找明月石，我一定会让你的身体好起来的。好。不过，你先把之前那套衣服换上，这样方便你恢复你的记忆。八头，我来了。好，果然遵守约定，把小公主带来了。好美啊！怎么样，长生不老的滋味快乐吗？不快乐。八头，正事要紧。怎么样，想到什么了吗？再仔细想想，看看。听说这凤凰图腾跟你有着莫大的渊源。
记得了，再想一想。真的不记得了。那我帮帮你。你说你不会伤害他的。可是他什么都不记得了呀。我来帮你想一想吧。大宝将军，住手！果然来了，张大先生。明月石现世，必定天下大乱。你若再不收手，我灭了你们！你也不看看，这枪在谁的头上指着？你敢？我为什么不敢？大胆！把手伸出来，看看到底是你快还是我快，不然我一枪打死他。你放开他！那就说出明月石在哪。我真的不知道，你别再问我了。真的不记得了。那就是没有用了。大宝将军，我不会丢下你的。小熊，小熊，小熊。那么痴情啊，那我也来送送你。小熊，小熊，
小熊，你没事了？你是谁？我是大宝啊。没印象。我是将军。不是将军。我乃此墓守护者，明月石的镇守人，西楚大祭司。汝等刁民，请来皆为死罪，皆该杀。你是小熊，你不是祭司。满口胡话，该杀。你说过我是你的将军。污言秽语，该杀。你不是说过你永远不会丢下我的吗？将军，小熊，你是大宝将军。小熊，你不是。我这一辈子孤零零的，遇到你之后，让我第一次觉得，我不是被人随便丢掉的野猫，也不是掉在地上的烧饼。不管你记不记得我，我都希望你能变回原来那个自由自在开心的小熊。将军，
从此，藏宝阁传闻有一奇人，他博古通今，鉴宝无数。然而无人知其来处，也无人知晓其名。唯有江湖留下尊称，神仙眼，不见凡人，不忘凡物。问天神，云雨苍茫，天地一目远方。看桥下一寸土壤，那是我的梦想。生茫茫，世界一片宽广。看天空那片云朵，可否听到我的渴望？这世间苍凉，为了谁而流浪？明月是点世界一片宽广。